欢迎回来，我们的海岛事物合成。订阅完本期规划与建造所使用的模组与资产之后呢，进入游戏，我们首先来解决一个遗留问题：鱼肉加工厂的原料供应不稳定。它之所以会被遗留下来，在第3期中我们已经做过解释，根本原因是需大于供，原料太少导致的。除此以外，还有一个重要因素：捕捞码头与养鱼场产出原料鱼后，送货卡车需经过浔阳县主干路，穿过整个海岸镇，才能给鱼肉加工厂和鱼市场送去鲜鱼。往往在此时，又一批新的鲜鱼已经产出，可是送货卡车却还在回程之中。这么一来一回，既耽误了鱼的送达时间，又拖慢了鱼的生产效率。所以很多时候，并不是真的没有鱼类可以供应鱼肉加工厂了，而是没有货车可用，或者是来不及送达。事实上，之所以会出现这样的情况，究其根本在于游戏开发者对于鱼这一概念的理解上出现了偏差。根据官方日落港口开发者日志之一的描述，捕鱼港和养鱼场储存鱼的能力有限，因此为了获取利润，需要用车将鱼运到鱼类加工厂，将生鱼加工成商品，或去鱼市直接将鲜鱼出售给市民。鱼是刚捕的鲜鱼，放久了会发臭，所以需要尽快送出去卖掉。这个逻辑听起来好像没有什么问题，但却根本经不住推敲。卖不掉的鲜鱼，难道不应该放到水产冷仓里吗？难道生产鱼肉罐头的工厂要等渔民把鲜鱼送到厂里，而不是去自家的水产冷库里面调取自己的库存原料？因此，树和天际认为，目前都市天际线游戏的渔业其实是缺失了仓储这一必要环节的。这种简化既不合理，也极大影响了游戏内渔业的稳定运转。幸好，前不久在创意工坊上发布的鱼类仓储模组，让工业区 DLC 新增的各类仓库均可存储鱼类，从而比较根本性地解决了渔业原料供货不稳定的问题。下面呢，我们就在鱼肉加工厂旁边新增一个小型仓库，并将这一仓储存储的类型呢改为鱼。然后使用区域限制服务模组手动设置渔业的供应链关系，将原先由捕捞码头与养鱼场直接供应鱼肉加工厂的供应链，改为捕捞码头与养鱼场所产出的鱼类全部送至此小型仓库，再由此小型仓库统一为鱼肉加工厂和鱼市场送货，同时禁止原料鱼的出口盈利。最后还需要说明的是，即便我们调整了渔业的供应链关系，渔业总体原料需大于供的情况也并没有改变，仍需在日后修建更多渔业原料开采设施，以增加活鱼捕捞或者养殖量，才能够完全平衡供需关系。现在让我们再次回到山的那边，继续建设新的小镇。在上期视频当中呢，我们已经解锁了高密度的住宅与商业区。本期视频我们将在这个由4个长方形街区所组成的区域内，规划一片中密度郊区。对的，你没有听错，不是高密度，而是中密度。为什么是中密度而不是高密度呢？这就要从本期的规划主题谈起，向各位观众老爷报告树合成的人口计划了。作为哺乳纲灵长目动物的人类，同地球上的许多动物一样，天然的具有贮藏和定居的癖性，群生群居，以交配繁衍，在相对安定的环境下养育后代，使物种得以发展壮大。类似这样的生息繁衍基地，就是人类聚居和生活的场所——聚落。通常来说呢，聚落分为城市和乡村。在18世纪中叶之前，世界上大部分人都是居住在乡村的，因为城市内部居住的贵族、商人、手工业者与平民本身就需要依靠乡村所生产和提供的资源才能生活。1769年，英国人瓦特改良蒸汽机之后的短短几十年间，人类赖以生存的农业生产逐渐由人力、畜力转向机械化，在提高工作效率的同时，使得有限的土地可以供养数倍于从前的人口。由此而产生的乡村富裕劳动力开始向城市聚集，城市规模与人口的扩大又促使了大规模的工厂生产进一步取代手工生产，最终引发了人类社会自农业革命以后的又一次生产力的重大飞跃——第一次工业革命。1867年，西班牙工程师塞达在其著作《城市化基本理论》一书当中，
首先使用了城市化一词来描述乡村向城市演变的过程。到20世纪初，这一概念已被世界各国政府与学者所接受。从1800年至今，世界人口增长了6倍有余，其中城市人口增长了近60倍。世界的城镇化和城市化的水平不断的提高。仅以我国城镇化发展为例，据估计，1949年全国城镇化率约为10.6%。1978年改革开放以后，随着经济体制的改革与国民经济的发展，城市人口开始加速增长。至1994年，全国城镇化率达到了28.6%。2020年第7次全国人口普查的最新数据显示，我国居住在城镇的人口为9.199万，城镇化率达到了63.89%，已经超过了世界平均城市化的水平55%。需要补充说明的是，城市化绝不仅仅单指城市人口在总人口中占比的增加，其真正的内涵是随着一个国家或地区社会生产力的发展、科学技术的进步以及产业结构的调整，其社会由以农业为主的传统乡村型社会，向以工业和服务业等非农产业为主的现代城市型社会逐渐转变的历史过程。所以，城市化的本质其实是经济结构、社会结构和空间结构的变迁。城市人口占比只是评价城市化质量的一个基本指标，而不是唯一的考量。当然了，的确有一种只有城市人口占比提高的城市化模式，那就是过度城市化。更准确的说呢，是虚假城市化。顾名思义，这种城市化的虚假之处在于，当地的经济发展水平与城市基础建设根本无力承担大量涌入城市的人口，由此导致失业率居高不下、贫富差距悬殊、治安混乱乃至社会失序等社会问题。应该说，虚假城市化带来的许多问题，或多或少在现代社会的大城市都是存在的。但整体来看，除了虚假城市化以外，从第一次工业革命开始至今的全球城市化，对于人类文明是利大于弊的。因为工业化与城市化带来的指数级别的生产力飞跃，使得作为一个整体的人类社会，有史以来第一次具耕者有其田，居者有其屋，勤者有其业，少者有其学，弱者有其住，老者有其养的大同社会如此之近。当人类文明中的大多数个体都不再需要为温饱而忧虑，越来越多的个体开始拥抱自由发展的权利时，自然就形成了推动人类文明继续发展前进的强大原动力。城市应该是一个爱的器官，而城市最好的经济模式应该是关怀人和陶冶人的。这句话出自美国著名城市理论家刘易斯·芒福德的著作《城市发展史》中的最后一个章节。对于此观点，树和天际深表认同。我们深信，城市因人而存在，人才是城市的目的与尺度。所以，当我们提及人口计划时，指的并不是在树和城中去计划人口。我们也从不把模拟市民当成解锁游戏里程碑的工具人，因为无脑的堆积人口，却忽视应当与之匹配的城市规划与建设。其实就是在都市天际线这款游戏里去复刻虚假城市化这种人类最糟糕的城市化模式。比如，如果我们把新的小镇剩余的空白街区全部规划为高密度住宅，那么树和城的人口将会突破5000人，从而提前解锁下一个里程碑。这样做的确符合游戏机制，但它违背了树和城的规划应当以人为本的理念。如果你是一位迁居到这里的居民，住在7层，想打开窗户晒晒太阳，结果对面也是窗户，还装了个空调机对着你吹热风，想下楼遛个弯吧，连个休息的地方都没有，甚至可能还找不到合适的工作，因为去隔壁海安和高坪镇上班太远了，又没有公交车，距离比较近的小商店人家也早就招满员工了。试问你真的想生活在这样的地方吗？可能聊到这里呢，就会有观众老爷说了，你们跟一个游戏较什么劲呢？的确，都市天际线只是一个游戏而已，选择怎么去玩是玩家的自由。同样的，选择以此为舞台输出什么样的内容与理念，也是树和天际身为创作者的自由。我们制作树和城系列的初衷，从来就不是再多提供一个让你一乐的笑料，也从来没打算止步于都市天际线游戏本身的简陋机制，更不追求与某个现实的存在高度相似。我们要向各位观众老爷报告的人口计划，将会贯穿树和城系列的每一期视频。我们希望可以做到的是，在符合现实逻辑与常识的前提下，用这款游戏去模拟一个海岛城市由无到有、由小到大的经济结构、社会结构与空间结构的形成，灵活运用游戏机制，通过不同方式的规划与布局，去建设一个人口合理分布的宜居城市，并借由每期游戏实况的推进，向大家逐一介绍与城市规划有关的社科人文知识在现实规划当中的运用。
所以我们才会在创意工坊上百余张最优秀的地图当中筛选出海马岛，因为它多山多岛，临海傍水，平原多分布于主岛屿的沿海地带与夹在2座主要山脉之间的东北区域，是一个非常典型的靠近大陆的海岛，有平原沃土、天然水坝与山川河流。这样的地形与区位的条件是极易形成人类聚落的。我们甚至根据它的地形地貌与植被条件确定了其经纬度，又以此为根据调整了游戏画面参数，使之尽可能的接近现实世界中同样经纬度的海岛观感，从而最终达到真实性、合理性与美观性3者的统一。在确定使用海马岛地图的第一时间呢，我们便搜寻与其地形和区位类似的海岛城市，并最终确定了以我国浙江省舟山市作为束河城规划合理性的参照系。舟山市正巧是一个靠近大陆的海岛地级市，它东临东海，西靠杭州湾，北接上海，平原多分布于岛屿的沿海地带，并和宁波市部分港区组成了世界第1大港宁波舟山港，主要人口集中于主岛屿及其周围岛屿的定海区和普陀区。远眺舟山天际线，可以看出其城市整体建筑密度由宽松趋于紧凑，建筑高度也随之由低向中再由中向高，清晰地呈现出低密度、中密度与高密度之间的自然过渡。可以说，舟山市是我们在规划束河城整体城市布局时所学习的重要案例之一。当然啦，我们同样也参考了英国第1大岛怀特岛与美国夏威夷群岛、新卡里多尼亚群岛等诸多海岛上城市的规划与布局，博采众长，以为我所用。束河城的整体规划是基于海马岛的地形与区位的，其规划逻辑与布局既是现实主义的演绎，又契合了都市天际线的游戏机制。具体的诸多细节，日后我们将向大家慢慢展开，细细陈述。从第1期视频里规划路网之初，我们就确立了道路分级的基本方法。因为道路分级既是对现实城市道路规划的模拟，也是有序引导车辆分流，从而保持交通顺畅的利器。我们认为呢，修建道路的目的就是为了让车走的，一个同时具备高通行率与高使用率的路网，才是一个更具活力、更真实的城市形态。我们在第2期视频当中彻底放弃了都市天际线工业区 DLC 中不够真实、不够合理的简陋机制，从而选择使用区域限制服务模组手动设置工业供应链关系，手动平衡工业体系的进出口平衡关系。原因无他，因为这才是一个真实且合理的城市工业区正常运转起来该有的样子。在第3期视频中，我们所修建的海滨公园选择了就地开发地图上已有的资源，就地使用地图上已有的道路的方法，因为我们从一开始就确立了一项束河城规划时的重要原则，绝不大规模、大范围的修改海马岛地图原有的地形地貌。我们深信，根据地形地貌因地制宜的做规划与建设，地图上有什么样的元素就运用什么样的元素，去融合城市与自然景观，这才是最适合束河城的规划方式。所以我们才会在城市发展初期大范围规划城市郊区，因为根据现实的逻辑与城市布局，这些地方本来就应该是郊区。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要在第4期视频中使用相当的篇幅去阐述中国城市郊区的起源与变迁，回溯古与今，有了方法论方能谈规划。比如我们现在所处的这个新的区域位于主岛屿沿海的地带，自然属于城市郊区。无论是参照中国城市还是西方城市，城市郊区即便存在楼房，也多是较为低矮的中密度建筑。就像我们在舟山所看到的天际线那样，合理的布局应该是建筑高度与密度由低向中，再由中向高。综上所述，这就是为什么我们本期要在这片街区内规划中密度郊区，而不是高密度郊区的原因啦。事实上，这样的做法除了关乎束河城自身规划的合理性与完整性之外呢，更是一种基于现实主义的选择。当你觉得这样的中密度郊区看着很舒服时，其背后的原因一定是它符合了我们大多数人对于城市天际线最为普遍与熟悉的认知。本期视频我们用了这么长的篇幅，从人类聚落一路聊到了规划中密度郊区的必要性，还简要回顾了前4期束河城规划的思路与目的。归根到底，我们想传递给各位观众来的理念从来都是要知其然，也要知其所以然。只要能正确运用城市规划的知识与常识，每一个玩家都可以在都市天际线这款游戏当中呢，建造属于自己的束河城。好了，那么接下来我们就开始为大家演示与介绍如何使用游戏内的区划工具与建筑主题模组，按照自己的风格和喜好去定制一个中密度郊区。
当你使用区划工具画出包含这4个街区的区域之后呢，这个新区域在游戏内实际上已经脱离了它之前的区划，你也就可以单独给它设置区域政策，查看这个区域的相关信息。但是呢，我们其实并不想给它单独划区的，因为这是为了使用建筑主题模组定制中密度郊区迫不得已的做法。众所周知，在都市天际线原版游戏的机制下，城市的住宅区、商业区、工业区与办公区都是根据需求的高低，在你规划的不同属性的格子上自己长出来的。RCI 这个非常经典的游戏机制是直接继承自老牌模拟城市建设游戏模拟城市系列 SimCity， 但是呢，都市天际线这款游戏对这个机制的继承是既简化又发展的。首当其冲被简化掉的就是城市的中密度区域。当然，如果你在区划政策里手动开启高层建筑管制呢，也能让这一区划的建筑看起来像中密度区域。不过看起来像不等于它就是中密度区域。关于这一点，我们在日后会在设计这一部分时详细解释。而且呢，要开启这个政策，你必须得解锁下一个里程碑，也就是人口达到5000人才行。我们现在用不了。接着呢，我们再来看都市天际线对这个机制的发展。其一，它增加了一个新属性的城市功能区——办公区，用以模拟西方发达国家在完成城市化之后继续去工业化。大城市主要产业为第三产业的特点，通俗的说就是就业市场能够提供的岗位主要集中在第三产业，比如服务业、信息产业等等，其实就是游戏里的办公区啦。其二，它部分修改了住宅区与商业区的功能与关联。我们直接看游戏里的介绍文字就能明白。低密度住宅区这里就非常明确地告诉玩家，低密度住宅区吸引有小孩的家庭，这就意味着都市天际线里的新生儿都是从低密度住宅区里生出来的。所以呢，如果你在游戏中后期把低密度住宅全部换成了高密度住宅，你势必会比保留低密度住宅区的玩家更早地遇到人口负增长和死亡潮，而且很难扛过去。高密度住宅区的描述里提到了吸引年轻人，意思就是高密度住宅可以提供更多的打工人，低密度商业区可以供应必需品给邻近的低密度住宅区。这句话的意思不就是让你把低密度住宅和商业规划在一起吗？高密度商业区可以服务大量的顾客，所以非常适合高密度住宅。这简直就是官方在手把手的教你，用了高密度商业区就得配套规划高密度住宅区啦。其他的功能区划我们就不看了。如果你之前从没仔细看过都市天际线里的各种提示文字，那么我们建议你呢认真的看一遍，你真的会在一定程度上了解很多的游戏机制到底是怎么运转的。那么说完了这些，回到我们建筑主题模组如何使用的问题，我们再来解释与说明，那就容易多啦。点击区划图标，打开区划窗口，这时我们可以看到政策按钮旁边多了一个主题的按钮。点击按钮之后呢，可以看到现在区划政策下面的标签也多了一个主题。在这个标签页最下边有一个名为主题管理器的按钮，点击打开，这便是建筑主题模组的启动方式啦。在主题管理器的窗口里，我们可以查看游戏内所有属性的自长建筑，包括游戏原版资产、DLC 资产、建筑包资产以及创意工坊订阅资产。窗口的左下角有一个新建主题的按钮，点击它，我们就能新建一个自己的建筑主题，比如中密度城区。新建完主题之后呢，就需要给自己的主题选择合适的资产。我们事先已经根据街区的大小和规划，在创意工坊上订阅了一些中等高度的自长建筑。通过主题管理器的筛选功能，我们很快就能把我们要用的资产全部找到，并勾选进中密度城区这个主题。必须要提醒大家的是，建筑主题一定要勾选1级建筑，否则使用的这个主题的区划内恐怕一个建筑都长不起来，因为所有的自长建筑都是从1级开始升级的哦。建筑主题设置完毕之后呢，就可以在你想要应用的该建筑主题的区划内勾选上为这个区划开启建筑主题管理的选项，并在选项上方的主题列表中选择我们刚刚新建的中密度城区主题。如此一来呢，我们就算是完成了为这3个街区定制建筑主题的工作。使用建筑主题模组可以统一区划你的建筑风格，这是游戏原版自带的高层建筑管制政策所做不到的效果。更为重要的是，建筑主题模组使得我们可以在保持建筑风格美观统一和遵循游戏合理经营机制之间达到一种比较完美的平衡。刚刚这些被我们画出的高密度住宅与高密度商业的格子大小，每一个都对应了我们刚才勾选进中密度城区主题的中等高度建筑资产。因为我们现在的住宅需求非常高，所以开启游戏3倍速运转后，只需稍等片刻，
其中3个街区里所画的8栋5层住宅瞬间就找出来了。住商混合规划的第4个街区路边也陆续有住宅与商业建筑出现，并开始连为一体。此时呢，附近的商店出现了缺少工人的情况。点击该商业建筑可以看到，它缺的主要是受普通教育和受中等教育的工人。我们已经在海岸镇盖了一所小学，那么就在这个新的小镇再盖一座中学吧。缺工问题短暂解决之后呢，我们继续来为主干路两侧规划低密度商业区和少量高密度商业区。它们既是为了方便附近居民逛街和购物，也能提供新的就业岗位，其产生的噪音亦处于高密度住宅区可以忍受的范围内，无需额外担心。好，那么现在大家就可以看到，我们所规划的住宅与商业建筑都已经顺利的长出来了，但这4个街区内还剩余很多空地，它们正是我们专门留出的城市微空间。那到底啥是城市微空间呢？其实目前学术界并没有明确的界定。一般来说呢，它指的是城市各个主体空间边缘以及角落地带的小空间，比如街心、道路转角、建筑推荐、建筑围合等。根据我国城市绿地分类标准，我们留出的这些空地可以归类到社区公园或居住用地附属绿地这2类城市绿地。具体到本期所规划的中密度郊区来说，城市微空间既是楼与楼的距离，大家可以打开窗户晒太阳，也是人与人的相遇，大家可以停车休息聊生活，更是心与心的连接，大家都可以在街心公园交朋友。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在这些空地摆放这些公园属性的建筑，而不是继续堆人口。比起提升地价的效果，我们其实更看重他们对居民幸福度的提升。至此呢，我们就算完成了这4个街区的规划。点击区划我们可以看到，这4个街区内呢，一共住了637个人，而比它占地面积至少要大4倍的低密度住宅区则住了924个人。也就是说，我们本期所规划的中密度郊区只用了低密度郊区1/5的面积，就实现了其住户的69%左右。而且这还是在我们保留了大量的城市微空间进行宽松布局的情况下所实现的效果。由此可见，在都市天际线里完全可以通过合理且美观的规划进行适当的人口布局，从而避免落入虚假城市化的陷阱，兼顾了经营性、合理性与美观性。这便是本期束河城要向各位观众老爷报告的人口计划啦。现在呢，束河城已经有将近4200名市民了，是时候继续布局第一产业，开发市营林业啦。修完林业区初期的简单路网并划定工业区后，这个新的林业区被游戏自动命名为了桑梅采伐场地。这不就是暗示我们自己种桑树采伐吗？
很可惜，游戏内的创意工坊上都没有桑树，所以我们只好找了一种和桑树类似的树木，一棵一棵的种满了我们用道路框出来的桑树采伐区。然后我们再放置小型林木种植园时，就可以看到游戏里预计的每周生产速度高达4800单位啦。我们还可以使用道具切换模组，将小型林木种植园里的默认树木替换为我们刚才所种的这种类似于桑树的树木，如此桑梅采伐场地就名副其实啦。最后，我们再使用区域限制服务模组，指定所有的小型林木种植园生产出的原料木材都交由小型筑牧场统一管理本地供应与出口盈利即可。千万别忘了，还要给林场通水通电哦。那么老规矩，我们来对本期所规划还有建造的中密度郊区进行一点简单的美化。因为美化时间比较长，而且涉及到许多中密度建筑的细节处理，本期一点点时间将会独立发布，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前往观看和学习哦。
最后的最后，我们还是要特别感谢为这个新小镇起名和参与投票的数百位朋友。综合大家投票最高的几个结果以及束河城既定的区县规划，我们决定采用石门作为这个新小镇的名字，即丹阳县石门镇。以上就是本期束河城的全部内容啦，非常感谢大家对本系列的喜爱和支持，点赞与投币。视频制作不易，希望大家多多三连。束河天际会在保证质量与内容的前提下，保持较快更新周期的哟。我们下次再见啦！